大家有没有觉得这礼拜很冷？最近很多病人都会哈气哈气，或是鼻塞不舒服。那最近刚好很多人在询问传统的手术跟无线射频手术有什么差别，今天来跟大家解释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是我们严重过敏人的鼻子。如果是传统手术的话，就是用手术剪直接把这个肿胀的鼻子把它剪掉，直接让它变小。那这有什么缺点呢？第一个容易流血，第二容易伤口感染，第三个如果剪太多，反而容易会让鼻塞更严重。无线射频手术呢，它就是借由探针用很精准的热能，让我们的肿胀的鼻子让它缩小。所以第一个，它伤口很小，不太会感染；第二个，不太会流血；第三个，它术后保留鼻子的黏膜比较多，比较不会有空鼻症的问题。所以可以看到，这个是手术前肿胀的鼻子，手术后呼吸的空间就跑出来了。而且最大的优点是它不用住院，很快。所以很多人就下午请个假，手术完就可以继续回去上班，或者是去接小孩下课，非常的方便。对鼻塞手术还有任何更多想了解的资讯，可以在底下留言，鼻塞手术会把更详细的资讯给你哦。